好，同学易错的部分我教各位一下。第一个哈，易错处，第一个没有选这个，选别的话，哦，按建立，对不对？建立之后是不是就是把它先存档，另存新档？啊，各位可以练习的，比如说你可以在 index 其他名称好了，其实 index 一二三，最后再把它删掉 ，default 跟 index 其他都把它删掉哈。OK， 比如三好了。然后呢，同学第一个就是 body 按 enter， 对不对？那第一个容易错的是 jQuery Mobile， 按插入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直接按确定，这个比如说第一个是 home 好了哈，第一个 home 没问题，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对不对？那同学就直接怎样按下去，然后呢 page 一按确定，这样有没有错？哪里错呢？因为它已经被包在里面了，所以。这个时候，如果你选这一整个的话，哈，你选不到它，你会发现，哈，page 一是在home 已经被包在里面的，所以 home 在这里，home 在这里，你几乎点不到它了，因为它的结构已经乱掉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哈，这个 home 的部分头在这里，尾巴在哪里呢？尾巴在这里，所以会变成说，哈。它把它包在里，那正确的做法应该是怎么样呢？你建好 home 之后有没有？游标一定要放在外面哦。这个时候再插入一个页面的时候 ，page 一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好，否则的话呢，你会发生没办法连接的问题。这个时候你选它都没有问题。好，选的话呢，你可以游标移动到外面的这个框框有没有？一样可以选到整个 page， 这个 page 就选到，那这个 page 名称就是 home， 然后游标放在外面这里，点一下，这个就是。page 一，啊，以此类推 ，page 一 page 二，那另外就是底下哦，刚刚有页尾的部分有没有？你选到页尾，然后有同学可能不小心怎么样呢？把这个 div 给删掉了，那这个时候你也没办法连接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整个页面也被你有没有破坏掉？你会发现哦，刚刚是不是可以这样选？可以选对不对？可是刚刚有同学的页面是变这样子，选得到吗？没有 page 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把最后一个 div 给删掉了，它有头，这个 page 一有 div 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它没有 div 的尾，所以它没有办法去做。没，如果是有头没有尾的话，那这个 page 也不是一个完整的 page， 所以也没办法连接。像刚刚有同学也是这样子，可能是因为刚刚删的时候不小心删掉斜线 div， 那怎么办呢？你就把它补回来不就好了？你可以 check 一下哦，这个 div。这边有一个、两个，对不对？有两个 div， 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对这个，这一个对这一个，这一个对这一个，啊，这个没有办法对，所以怎么样呢？把它复制一下，然后再把它贴回去。哦，看一下，哎，再切点到这边来，你会发现旁边就多一个框框了。点击它，有没有？这个 page 又回来了。所以基本上哦，可能刚刚有犯的错误大概是这样。那再来其他就是说，你们的名称有没有打正确的？哦，我想细部的部分太多，会有这些可能的错误。哦，那请各位再 check 一下哈。那等一下的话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就是接下来就是如果我今天希望做出来哈，在这边把它连接过来，那我希望哈，在这边底下有个相机种类有没有？那有四个嘛？那我希望怎么样？这边可以把它变成像这样按钮，四个按钮哈。来，等一下再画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试看哦。